儿媳妇儿，家里边真没有海带吗？没了，我就走了啊。好好上天。好的，我走了啊。不要丢三落四的了。好嘞。这海带烫一烫呀，然后再倒点蒜。婆婆终于走了，我吃点好的。这个是凉拌海带，肉超级厚实。这个是，炒土豆丝。这个是虾片，来个海带开开胃，肉超级厚实。天太热了，来个冰淇淋。哇，好，来口细细的土豆丝。哇，这个海带胖胖的。我来了，你咋又回来了？哎呀，飞机养我了，我还养着海带呀。我尝尝。哎呀，昨天就没吃饭，我特别喜欢吃这个。然后冰淇淋，哎呀，这个是我出差买的，我先走了啊。